那 R0 的第二场 talk 即将开始。那这场 talk 的主题是 Street Voice 改造后现在如何进行开发工作。那这一场的讲者呢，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说也是小有名气。就如果你到台北打拍，你问人家说，我要找一个会写 Python 会写 Jungle 而且出过唱片人，那大家就跟你说，哦，一定是 Street Voice 的小海。好，那海总理呢，去年是小海，今年是海总理，那原因不清楚，可以等一下问一下他。那海总理去年呢，为我们带来 Street Voice 是怎么样从 Windows 上挪到 Linux 的平台。那今年我们就来听听看，就是小海又在 Street Voice 里面就是做了什么新改变。好，那就让我们以掌声来欢迎海总理。嗨，大家好，我是小海。那个去年我在2013的 PyCon 讲过那个 Street Voice， 当初我们是 Windows 跟ASP 的架构，那一直到几年前我进去之后才把它整个换成Linux， 然后 Python， 然后甚至是一些 Open Source 的 Solution 这样。那从去年讲完之后，其实一直到今年这一年当中，其实我们做了蛮多工作流程上的东西啊。那其实可能今天是PyCon 的研讨会，但是其实我们其实台湾现在正在有很多 startup 在开始嘛。那我觉得其实很少听到类似像工作流程，比如说 development， 我们到底是怎么开发，哪家公司怎么开发，其实很少有一些借鉴。但外国有很多啦，但是可能相对于台湾环境来看，可能会需要有一些更在地的。所以我是想说，今天我们身为一家使用 Python Django 的公司，我想说来分享一下我们是怎么开发的。好，那我叫小海。那我们名片上面是写海总理，主要是因为我在公司负责，因为我们某种程度算是一个集团，我要负责6到7家子公司的所有资讯网络相关的东西。那另外还要主要负责 Street Voice 本身。那另外就是以前有出过一张唱片啊，所以可能大家也许有人会觉得这个有点跨界这样，不过其实我现在已经写不出歌来了，实在是蛮，因为可能工作太累，有点惨。那好，那接下来是我今天要讲的大纲，就是什么是 Street Voice， 那The Good Old Memories。那大家可以看到我把那个 good 划掉了，其实去年讲的东西其实还蛮惨烈的。那我们去年到今年我们有什么变动？那我们的工作流程，那我们还是持续在 open source， 从使用 Windows 的 solution 到后来我们其实一直在 open source 一些东西。但我们希望把这个东西可以丢回到比如说Django 的 community、 Python 的 community， 对，我们希望可以把我们常用的东西丢出来，让我们比如说我们其他的新创公司或者是其他公司他们的内部可以直接使用，不要再重造轮子，甚至一起来协助开发这样。首先我来讲一下什么是 Street Voice， 那我们在做什么？那最主要就是我们是一个网站 ，Street Voice 是一个网站。那我们经营的就是台湾的独立音乐社群。那我们包含了台湾，那另外我们香港跟中国也都有编辑跟 developer。那除了网站之外，其实我们 Street Voice 以 Street Voice 这个 label， 其实我们还有很多线下的活动，不止网站了。我们除了比如说大家如果有去板集，六日有去板集，它有一个平台叫做音乐花房。那台北跟高雄的音乐花房现在都是由 Street Voice 来负责，我们会把网站上面我们发掘到的新的音乐人，我们把它带去那边表演，那些空间去表演。那大家如果之后有机会的话，没有去过板集音乐花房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那上面就有写着 Street Voice 接生这样。那另外我们还有很多校园巡回，我们会带音乐人，新创不错的音乐人到各地各大校园去做巡回表演。那我们还有做摇滚巴士等等。好，其实因为我们公司是
不是在资讯产业，我们是艺文产业，所以 Street Voice 在我们公司本身里面就算是有点 unique 的存在啊，因为我们公司主要是由行销人组成，然后先前都是唱片业，比如说滚石唱片、魔岩唱片。那我们老板先前是魔岩唱片的那个总经理，就是他主要是在操作唱片行销，比如说像张震岳、伍佰等等，那个都是他在做的。所以我们在2006年起，我们就开始做简单生活节。对，就是我们每2年会举办一次简单生活节。那不晓得有没有人去过这样？那基本上现在台湾这一阵子这几年在流行的 Simple Life 这个名词，就是我们公司所带起的。那先前还有其实还有台客这个名词，因为我们现在最早，比如说因为伍佰是我们老板在所就是他擅长是把非主流变成主流，那他也创造了台客这个词。但这个台客当然先前其实有一个争议啊，就是不知道该不该讲，就是可能有录影的话可能可以卡掉，就是我们当初甚至注册了台客这一个商标，对，然后就被公干了这样，所以我们后来放弃了台客这个商标。对，因为我们甚至办了很多台客相关的表演活动啊，或者是等等，所以我们觉得这个名词其实还蛮不错，但是我们后来其实就没有再办的了，我们已经舍弃这件事情，我们开始办简单生活节。那今年12月我们还是会办简单生活节，大家有兴趣可以来参加一下，在那个华山渔文特区。那另外就是我们还有做见证大团，我们每个月会从 Street Voice 上面去找不错的音乐人。那我们有音乐总监，他是音乐总监叫小树，他在主要都在金曲奖担任评审。那他会每个月都会挑见一些乐团，然后到到 Live House 去表演。那甚至其实我们有一个电视节目叫做见证大团，那我们第一季已经播完了，大家可以期待第二季的播出。好，接下来进入今天的主题，就是我要先做一下前情提要，避免有些人不知道，就是不知道我先前过得有多惨这样。那去年我讲过接手 Street Voice 的状况，就是我们当初用的是 Windows ASP， 甚至不是打 Net， 当初那个年代其实都已经是打 Net， 但是不晓得为什么就是上不去。那可能 detail 我也不太方便讲。那没办法 scalable， 就是我们的 file system 啊，或者是 database， 甚至是 web 都只能有一台。其实这还蛮惨的，就是你的 file system 当初可能有一些状况是，档案太多了，因为它都放在同一个 folder 里面，同一层，对，所以变成是，以前的 file system 它只能同一层同一个 folder 里面只能容纳，比如说10万个档案好了，那可能它放超过10万，那个就挂了。所以它并没有分那个 directory 去切啦，所以后来的解决方法是找一个file system 是没有10万的这个限制的。那当初也没有版本控制系统，然后所以他们 deploy 的方式就是一直用 FTP， 然后把 ASP 丢到 server 上面去，那可能就会有，比如说我们有大陆的同事，他也会把同一支盖掉之类的。那我当时接手的时候，其实真的蛮惨的，就是我们每个页面几乎都要10秒，甚至20秒，其实有点夸张。就是我可能要登入，我要等在那边等个20-30秒，哦，我终于登入了这样。那现在呢？后来我接手 Street Voice 之后，我们就开始改造它。我们开始用Python 跟 Django 来整个改写。那 detail 就不再讲了，大家有兴趣可以去找一下我去年的 slide。或是去年的演讲的影片这样。那我们现在其实deployment 已经 across 到，比如说我们在北京有机房、台湾机房，甚至是那个 Amazon 在东京的机房。那我们现在用的 stack 其实都是 open source 的 solution， 比如说我们用 Linux、 Ubuntu Linux， 然后Django、 Python、 Elasticsearch、 RabbitMQ、 Redis， 甚至我们后来也换了从 MySQL 换成MariaDB、 Galera Cluster， 所以我们透过这个 Galera Cluster， 我们其实很可以很容易 deploy 到东京，然后台湾。但因为中国的环境问题啊，其实我们
一直没有办法 deploy 到那边去。不然我们现在其实就可以有Multi Master， 就是我在东京机房写的时候，其实马上在台湾就可以读到同样的资料，我每一台 database 都可以写。那我们改变了什么呢？就是在这段时间，就是比如说去年到今年，我们其实改变蛮多的。就当初在投考的时候，我们其实有非常非常好的人才。对，那为什么要这么讲呢？因为现在都走光了。对，我们剩下只剩下我跟另外一个 developer。那但是我们其实建立了一个非常不错的，我个人觉得非常不错的工作流程啊。那到时候可能待会 Q&A， 大家觉得其实还好，大家可以来提出讨论一下，因为我还蛮想知道大家对于工作流，大家在公司里面的工作流程，其实我觉得其实很多可以方法可以改进或者是讨论的。那为什么这些人才都走光了呢？那讲好听一点就是，来我们这边当然会变得很强，然后去到更好的地方啦。对，那当然有时候可能是因为某些公司的因素，或者是目标不太一样，可能有些人他想要做一些比较不是 web 的，他当初可能被我们被我的热情所吸引了之类的，他进来，但他后来发现他想要做一些商业运算的东西，预测什么等等的，所以他走了。那当然，从我们这边出去的人都获得蛮高的薪水啦，就是比在我们公司高，这好像是废话。好，那我们开始用版本控的系统。当我们原本是用 Mercurial， 但我们后来用 Git 跟 GitHub， 那甚至我们开始做Unit Test， 所以我们用了 Travis， 然后 CoverOS.io。 那在最后其实我会讲一下我们怎么把所有的东西串起来。那我们用 Sentry 来 check， 就是比如说我们 Python 里面有任何的错误，那甚至是我们用 JavaScript， 因为现在 Web 一定少不了 JavaScript， 我们用 Sentry 一样可以来 checking JavaScript error。 但是问题就是在 JavaScript error 真的是太难预料了，就是你不知道什么那些 error 到底怎么来的。比如说如果你没有一个很好的 front-end developer 的话，其实到最后使用 error tracking 这件事情可能会把你的那个整个 dashboard 塞满，你甚至就不去管我有什么 error 了。比如说你每天都收到1000个 error， 其实你根本就不想管到底有什么 error。 不过Sentry 当作一个，它也是一个 Python based Django based 的一个 open source 的软体，其实你可以自己架，甚至用 UDP 的 protocol 来 tracking 的 error， 其实还蛮省资源的，因为你不用等那个 TCP 的 response。 那甚至你可以从 Sentry 里面直接开 GitHub issue， 对，那这样 developer 就可以去reference 到这个错误的 detail 到底是什么。好，那我们后来 deployment 其实开始用我们最早是用 Fabric， 我们用 Fabric deploy 到我们的机房，我们机器更新我们的 web 等等，甚至安装一些比如说我们 Django， 我们必须要去安装很多 Django 的 package， 然后去migrate database 等等，比如 collect statics。 那我们后来换成 SourceStack， 也主要是因为比如说我们现在的机房其实横跨了三个地方，所以我们的设定其实非常非常的复杂。那 SourceStack 的好处就是，其实我只要下一个指令，我只要说 SourceStack， 我们 state high state， 那个型号就是针对所有的机器，那我们就可以把比如说我们刚才看到的，在东京的机器、北京的机器、台湾的机器同时做更新。好，那由于我们有目前我们还是有4个 developer 啊，加上我，然后我们还有一位叫 Vinta， 他在以前部落格圈还算有名。那我们北京也有2个 developer， 目前我们至少还是有4个啦。对，我们本来有7个的，在还辉煌的时代的时候。对，那由于我们跨
我们人员其实除了 developer 之外，我这边还负责跟北京的人员沟通。那应该说中国的同事沟通啦。那我们中国的同事其实除了北京之外，还有广州，然后福建，然后甚至是东北哪边我有点忘了，然后还有上海。对，所以我们透过 HipChat 来处理这件事情，可以 coordinate， 因为中国同事都在家里工作，那我们可能后来就是有比较特别需要，我们可能就用 Skype 去开会这样。但现在 HipChat 也可以用视讯。那因为用 HipChat， 所以我们当然有 HuBot。那我们 HuBot 其实拿来做蛮多事情的，好了，其实也没有很多。那我们最首先的一件事情，我们就是用 HuBot 来控制 SoulStake 来 deploy 我们的 server。比如说，我们可以这么做：我们跟 HuBot 说，Salt stage deploy， 那 HuBot 就会说 ，OK， I'm doing it， please wait。那他其实他会做什么事情？他会帮你把，比如说我们要 deploy stage， 那他会就帮你把 stage 的机器更新。那实际看起来画面是这样，就是比如说第一行的曾小海就是我跟 HuBot 说，Salt stage deploy， 那他就会跟我说他正在做了，然后最后会把 SoulStake 的结果跟我说，比如说第一行是我们的机器的名字，然后他在装 PIP 的 package， 然后执行 collect static， 但其实因为我这只是测试啊，不然其实会包含很多其他的过程，因为我们 stage 这时候并没有任何的更新，如果更新的话，他会去从 GitHub 上面把source code 抓下来，然后 restart UWSGI 或者 GUnicorn。把 Web restart， 然后 collect static 等等，所以我们其实他会给最后给我一个 summary， 就是 succeed 是两个 job 是 succeed， 但其实我们 deploy 的话，其实可能会有6到7个。OK， 那另外我们 HuBot 还可以做一件事，就是因为我昨天有讲一个叫小海严选，那其实 developer 们其实还蛮需要，就是需要一些正妹来。图片来聊慰心情的，所以我们也可以用 HuBot Girl， 他就会给你一张正妹图片。OK， 那不好意思。好，那刚才讲那么多东西，我们怎么去把它绑起来的？就是其实我们必须要让所有的同事，比如说我们 developer 可能到时候5到10个好了，那我们怎么去让这些？development 去同时知道说，我们到底有什么事情正在进行，正在发生。其实我们就完全都是用HipChat 来做这件事情。比如说，我们有任何 error， 比如说我们 send 出了任何 error， 它会送到 HipChat， 那我们 developer 就会知道，我们就可以去看这个 error 到底是什么，然后去把它，可能我们就开 issue 送到那个 GitHub。那 GitHub 其实只要有开 issue 或者是有 commit， 它也会送到 HipChat。我们就知道有人开了，好，可能都是我开的。那另外就是，我们的 workflow 其实我们待会会讲，那我们会搭配 Travis IL 去做 unit test， 然后Kerberos 做coverage。那其实这些结果都会送到 HipChat 来。那是最后我们 deploy 也是透过 HipChat。那我们其实就把整个流程都串起来了。我们从有错误、有 feature、有开发，甚至是我们现在 unit test 的状态，然后甚至要 deploy， 我们都可以透过 HipChat 去知道所有的状态。因为可能 deploy 的时候你不知道谁 deploy 了，我觉得这件事很重要。就是说，可能你会 deploy 很多次，或者其实可能叫谁负责 deploy， 他有没有 deploy， 谁去cover 他之类的。所以其实整个在 HipChat 看起来就是这样，就是我们从比如说 Travis 上面，我们可以这个 build 是 success， 然后我们 GitHub 上面有讨论，或者是有 pull request 被 merge 或是 closed 的什么 issue。那另外就是我们在 GitHub 上面的 comment 也会直接送到 HipChat 来。那最后一行就是我们的 coverall， 就是 coverage test。我找了一个 coverage 那个数字比较高的状态啦。以免大家以为我们那个 unit test 都没有做好，对，就是73看起来其实还不错，但我们可能就可以定个目标啊，比如达到80、100，可能大家年终加一倍之类的，但有点难啊，我知道。好，就是当我们主要的用意就是让大家都知道我们在做什么。好，接下来我想要讲一下我们的 workflow， 就是
因为我们用 Git 嘛，我觉得版本控制一定是一个必须的东西。那我们的使用 Git 的方式是怎样？就是我们的 strategy 是什么？那可能大家如果去年或者前年，其实在台湾也掀起一阵的 Git workflow 的风潮，那可能就有人会看过这张图啦。对，这个其实就是说，我们把 Git 怎么去切分的 branch、feature branch、fix branch， 甚至 develop master。对，那身为web developer， 我们在开发 web 的时候，其实我们不会有release 这个 branch。比如说，我们从左边看过来，第一个是feature branches， 然后 develop， 然后 release branches， 跟再来是hard fixes 跟 master。那其实我们其实只使用到feature branches、develop 跟 master。那 hard fix 其实很少用啊，因为我们待会也会再讲得更清楚我们的流程，其实会避免 hard fix 这件事情。对，所以我们通常都是用我们 GitHub 的预设的 branch， 我们就是设成 develop， 然后我们就是从 develop 切出来我们的 feature branch。比如说有一个功能我们要上线，或者说有一个 bug， 那我们就是从 develop 切一个东西出来，然后我们就会 commit， 然后 merge 到，比如用 code review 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会 merge 到 develop。那我们就可以上到 stage 的机器，那 stage 测试没问题，我们就 merge 到 master 上到 production 的机器。好，这是我昨天赶出来的一张图。假设啊，我们今天再修一个 bug 好了，那我们就是会在 GitHub 上面开 issue， 然后developer 我们就 assign developer， 比如说可能谁他要去 A， 他要去修这个问题，那他必须要去开一个 branch。然后他要写 code， 然后 commit， 然后再到GitHub 上面去开一个 pull request。那这时候其实因为我们有 cover 那个 Travis CI， 他会帮我们做 unit test， 那结果就会直接送到 HipChat。那负责 code review 的人就可以收到，然后他就去 code review， 然后甚至讨论我们接下来的 code。那如果有问题或者是 test fail， 他就再回去跑，然后可能就再执行一遍。那如果说pass 的话，那 code review 我们可能就 merge 到 develop， 那我们其实就可以丢到 stage， 我们就可以透过 source stake 丢到 stage 去。那当我们就是在 stage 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可能比如说 web 我们会有 database 的 schema change 等等，那其实这时候我们通常会在 stage 做，除非你有schema deletion 的状态，不然我们在 stage 会先做好，然后我们再 deploy 到production 去。那这是我们今年年初，应该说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的那个 GitHub 的 Network Graph。其实我们当初人就是我们有不错的人才，所以我们可以有看起来好像还不错的一个 Graph， 其实看起来就还蛮就是我们好像做了很多事情这样。OK， 再来我们就是。我们其实还是一直在，虽然说我们现在其实没什么人啊，但我们还是持续在 open source。我们希望可以把这个 open source 的东西可以丢给 community， 让大家可以一起来加入，然后跟减少大家开发的时间。那当我们运用了很多Amazon Web Service 的东西，所以我们开发其实目前 release 也会针对这部分啊。比如说，因为我们 Stream Voice， 我们可以上传影片，可以上传音档，那我们就势必要转档嘛。那我们就会透过那个 Amazon 的 Elastic Transcoder。 那比如说你用 Django 或是 Python， 其实你只要把东西丢到 S3， 然后执行，你去我 GitHub Repo 里面复制贴上，基本上就可以完成转档了。那我们还做了一个 Django Salary SES， 就是我们透过 Amazon 的 SES 来寄 email。 那由于我们像Stream Voice，我们每周都会寄周报嘛，那可能一次寄个三十万封。那其实透过程式来说，你可能比如说我们 mail server 有时候也会出错，那这时候我们透过 salary 来寄的话，我们可以避免整个 script hang 住，然后我们可以透过 worker 来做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dropping replacement 的 email backend。如果你用 Django， 那你又想要用比如说 salary 跟 SS 来寄的话，你只要把这个装上去，然后把 configuration 改掉，你马上就有一个非同步的 email 寄信的那个 backend。
好，再来我们 release 了一个比如有用 Django 人可能会很熟悉Django Pagination， 就是他帮你做分页，就是比 Django 内建的好很多。那我们由于现在这个 Web 的状态，其实大家比如说用 Facebook、Twitter， 其实都可以知道其实它没有所谓分页，而是 Infinite Scroll， 它会一直往下 load。那这时候比如说对 Database Query 有熟悉的人，其实就会知道说我们做 Pagination 其实要去算一次 Count。那我们在做 Infinite Scroll 的时候，其实完全不需要 Count。但是我们有一些 tricky 的方式要去知道有没有下一页，所以我们做了一个可以直接 replace 掉 Django Pagination 的 package 叫 Django Next Page， 因为我们只需要知道有没有下一页可以让 user 去看，那我们就可以很容易有 Infinite Scroll。那其实就效能来看，其实远比 Pagination 的 performance 好上一倍，因为不需要去 count， 如果你的资料量越大 ，count 的时间其实就要越久。对，所以我们完全省掉这件事情，所以基本上时间是砍掉一半的。那因为我们在做 CDN 的时候，我们是用直接用 Amazon 的 CloudFront。那由于我们是在 streaming 音乐、streaming video， 那其实大家可能市场就会知道，就是说这些音乐档案我们是需要帮音乐人保护的，所以我们要做 private content signing。那 Amazon 其实在早期啊 ，private content signing 其实非常的麻烦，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个 package 帮你处理这件事情。那除了 Python 之外，其实我们也 released 的一个叫Hysteria Player， 就是它是一个 Objective-C 的audio player， 你可以直接拿来用做 download streaming。那其实后来还蛮多人用的，至少现在有100-200个 star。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我们现在 Street Voice。也是用这一个 player 来做它的audio 的播放这样。那好，我们不应该在拍上的场合讲 Objective-C 的。OK， 那另外我们还有做了一个 idea， 就是我们都要写工作日志。我们希望我们今天做了什么，那我们隔天就会收到大家其他人做了什么。所以我们甚至 release 的一个叫 idea 的一个系统，它看起来就像这样。你今天做了什么，你就输入。那如果有用过 I done this 的人，应该就会知道，这个跟 I done this 其实是一样的啦。当然我们界面比较漂亮一点。那就是说你就输入今天你的工作日志你在做什么，你可以很容易去回顾我们先前做了什么，谁做了什么。那我们只要加上一个搜寻功能就好了。那主要会开发这个原因是因为 I done this， 一个人一个月要$3。它现在比 HipChat 还贵了，像这种服务比 HipChat 还贵，我觉得有点 over， 所以我们自己就开发一套，那我们 open source 出来，那希望有这个是 Django based 的，那另外搭配 Angular， 所以有兴趣的人也可以来参加我们的 open source 的开发，这样我们希望让这个东西更好。那我会这样把文件弄完整一点，让大家可以很轻松的参与这样。OK， 那。一开始我们讲到我们人都走光了，所以我们无限期支持 Street Voice 征才。那有兴趣的人可以写信到这个 email 来。好，那我们这边其实还蛮辛苦的啊，我要先讲一下，就是我们12点前上班就好了，所以其实还不错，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那接下来就是 Q&A， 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需要发问的，或者是想要讨论的。好，现场有会众要提问题吗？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就感谢大家放过小弟。那如果之后有问题，可以来找我聊一下关于工作流程或是Python开发的问题。好，谢谢各位。好，谢谢小海。